出春日最后一支蝶，来交换天边遥远的明月。我问明月为何难成圆，留不住深埋心底的眷恋。山中若无面相对望远，徐徐说心事，晚风不歇，可捎去长久的思念。海浪拥抱誓言，是否等待了千年，卷走沙砾，等下颗潮汐再度相约。春风吹散流年，却只在一月的阴阙，历经多少颠沛漂泊，降落在你的眉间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番茄小说网络冠名播出。你的岛屿已抵达，由中国桃花源网络冠名播出。番茄小说提醒您，正片即将开始。中国桃花源，湖南常德带您进入正片内容。喂，醒醒！有人吗？这儿有人受伤了！听得到我说话吗？你疼不疼啊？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沈七，我对你太失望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刀上为何不见血？我下不去手，我不能。你是不能还是不愿？赤野的义父陆田雄一心想要攻占银灵岛，抢夺灵医秘术，而赤野是他手下最锋利的一把剑，嗜血无情啊！若不趁他虚弱将他除掉，等到敌人大举进攻的时候，我灵医族必败。我知道他良心未泯，我相信他不会。请他给我多一点时间。你又凭何信他？除非什么？除非你让他爱上你，无论何时，当他的剑指向你的族人，你都必须死在他的剑下，用你的生命换他的愧疚，这是使命。
小七，刚刚吃饭的时候看你没什么胃口，所以做了点小点心。你先尝尝，这花蜜是我第一次做，肯定没你做的好吃，你不许笑我。风不息，铃声不止，他可有不祥之事？灵堂不响，灵堂。我们灵一族有一种上古的秘术，可令已死之人再度醒来，另一人不死不伤。陆天雄就是为了这个而来。之所以是秘术，皆因契约的缔结，不仅条件苛刻，代价也极为惨重。什么条件？契约双方必须是真心相爱之人，生者与铃铛化为钉子扎入胸口，待晚时铃铛不再响时，另一人便会再度醒来。银铃不响，那得等到天荒地老了吧？那代价是什么？是两人永世不得再相爱。违背契约之人，原本不死不伤的性命会失去，但不仅仅是这样。那这么说来，这就是一个早就注定好结局的陷阱。真的会有这样的傻子吗？这世间多的是甘愿扑火的。小七，怎么了？是不舒服吗？师爷，我不能再让你因为爱我付出代价。喝水。怎么了今天？别动。这没什么的，倒是你，今天下午突然就跑出去了，怎么？我做东西那么难吃啊？啊？疼吗？不疼。
上哪儿来的？小七，你今天怎么了？或许我们一开始就是错的，总是你在付出。我发现我对你一点都不了解，你什么都不告诉我，你让我怎么心安理得的去享受这一切？小七，小七，小七，师爷，我们分手吧。我累了。穿越喧嚣的人海，只为等你如约而至。就像夕阳愿意照面，能相拥，哪怕只有一次。太真实，生生世世相爱不迟。你马上就要走了，不要再把事情搞复杂了。什么事儿？外面要下雨了，我帮你把衣服收了回来。谢谢。你那天说喝醉说的话我都不记得了，但我都记得。你说，在你心里我是美好的，在我心里你也是美好的，所以不要纠结值不值得，你比任何人都值得。你说完了吗？大概。我要睡了。你在我家做什么？我看你气色不太好，所以过来看看你。我问你在我家做什么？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你以后不要再来找我。你现在的状态需要人照顾。那你拿什么照顾我呢？我要跌倒的时候，你能拉住我吗？我卧病在床的时候，你能扶我起来吃药吗？所以你是没有办法接受我无法触碰，是吗？对，我觉得这对于我来说非常不公平。我也想和我的另一半肆无忌惮的牵手、亲吻、拥抱。
轻轻，长夜无尽，欢迎来到我的海域，摘下繁星，编织奇遇，趁时间一起飞行，渐入旖旎梦境，我会成为伫立的这就是你想要的吗？我还可以给你更多。这里的岛不仅你画的万分之一。破碎里寻觅，触不及才沉溺。不要探寻小岛的秘密，听繁星的唱，看海浪呼吸。蝴蝶把梦藏进了风里，挥动了翅膀，没来由没人理。就让海风做我的生意，只为一座岛，海里的秘密藏进了地心，等你。你看吧，只不过是相互折磨罢了。放手吧，赤野。然后呢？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虽然你没有说你们具体发生了什么，不过看你这样，你们只是在互相折磨。是啊，只会带来伤害的感情，越早结束越好。最好是干脆就不要开始。或许我离开云林岛才是最好的选择。岛主，我看到小琪姐在渡口，听说她要离开银铃岛。你是要离开吗？为什么要走？我走不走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可是岛外的事情很复杂，我不希望你有任何危险。可现在对于我来说，最大的困扰就是你，我只想要离开你。好，既然你不想见的人是我，那应该我离开才对。我马上安排，明天就走。某日风起时，银铃已为止。花谢又一年，无数下人为之。心于醉梦中，未觉是相思。轻轻却回头，好久不见你样子。还好。我们总还有彼此，
只剩下彼此。尽管美好总是轻易消失，而我们光阴不曾虚掷。隔着漫长的时光，我们静默对视，被欢喜了共度一世。穿越喧嚣的人海，只为等你如约而至。就像夕阳与月一照面，能相拥哪怕只有一次，太真实，生生世世相爱不迟。